小时候像《隋唐演义》这样的这个评书长篇小说哈，咱要说看书，挺费劲，我很难往下看。但你要说听单田芳先生讲他这评书，哎，反而听着津津有味儿，哎，无法自拔呀，一集一集连着听。我们那时候这个追评书啊，跟今天像年轻人追剧应该是一个心情。哎，最怕听着那句预知后事如何，且听下回分解，那就完了。就跟怕这个进度条撑不住一样，到最后了。为啥呀？因为每回听到最精彩的地方戛然而止，让人有一种意犹未尽的感觉，这就是说书的魅力。来到尤俊达的门首，秦琼心里清楚，事关怎么回事，我一定探一个水落石出。勾来勾去，上半天处理完了，差不多了，仔细一看，哟，都走了，唯独还有一个人没走。张三爷催开战马，哗啦哗啦哗啦，到两军阵前是大战吕布，究竟是谁胜谁负，且听下回分解。咱们都知道追剧的人越多，那说明这剧就越火呗。这个话呢要放到单田芳先生评书身上，那一样受用。单田芳先生和袁阔成、田连元、刘兰芳这几位并称为评书四大家。单田芳先生留下来的111部精彩生动的评书作品啊，总共有12000多集，有500多家电台电视台播出过，总时长能达到6000多个小时。这是什么概念啊？就是说把单田芳先生这评书1天24小时连续这么滚动播出，能播上半年不带重样的。甚至曾经出现过有一个特别有意思的现象啊，你看很多在台上表演的相声演员呢、二人转演员呢、甚至是一些明星什么的啊，有时候登台表演演小品什么的，都争相模仿单田芳先生。为什么呢？因为学别人吧，你学得再像，可能辨识度没有那么高啊，听不出来。可要学单先生呢，一听就能听出来啊。这不当年嘛，有一位演员邹德江在中央电视台这个曲苑杂谈里边就有过这么一段精彩的模仿。忽冷忽热爱感冒，刮风下雨怎知道，今天我来说一段天气形势和预报。不光是邹德江，后来在一些综艺节目上面也有不少人啊跟风模仿单田芳先生。只见我们状元郎双手持两把宣花板斧冲进了人群呢，那是左劈右砍，胳膊来挡剁胳膊，腿来绊剁大腿，直杀的是昏天黑地，血流成河。咱们关键说的这首歌的歌词写得好。怎么写的？你哭着对我说，童话里都是骗人的，我不可能是你的王子。上本书说道，天马座的圣斗士星矢带着冰河、子龙还有舜，就来到了黄金十二宫的第5宫。